新娘讲来，鬼娘先生故事之后，众人本是希望由大公子就落暗殿接管，随地要被等来，便好就避免了。你知影就落暗殿最终的打算吗？伊人现在又在哪里？我乃夫人家，并府来大手术，我全无鬼门只是好了好了，今天陈梅伊伤心事是伤肝败腑，准备我知晓。想未到这24年，鬼娘并府竟会推举至此，就落暗殿下落不明，真是使人担心。老灵呀，近几年路也是混不好，不温不火，又打进即刻的露水。总比如本来我正在做韭菜炖鸡汤，我进入关系。哈哈哈！你尽管去，小心烫。要那煮好，会给你递一碗给我。我跪起了银，消起了费。碰到秋落暗殿，我就想着我的戆囝，不免出去闯天下。两年来无出名就会回来，也至今也未看到人影。讲叫别人卖操烦，自己又这款。你看，你看，对面都伫阮厝。既然你已经平安渡江，他也便可安心离开。没问题啦，你定定过陪我回来，一定要跟我入去行一行啦。四海地界天赐青龙包，真正是天下第一美味。两年无见面，你想讲我会袂记得你的脚步声甚为止？我真着你啊，爸爸！好了好了，为止，也有个人，你袂歹细心。前辈无妨，多谢这位少年兄送为止等，也袂请教大名。小明太，既然认为平安渡江，就此告辞。我林冲虽欠你一个温情，日后有缘再见咯。请，请。不计未报，真是英雄出少年。为子，你接落。是谁进香木？竟然是凤壁传回的毒，幸亏中毒的情况不轻。好了，今天无事。爸爸，我跟你讲，我今天出名，我打败了中原第一朱文金，进入乌兰帮。诸位经过就是安尼，爸爸你够欢喜。真好真好，这才是我的乖囝。对了，爸爸，这是我要送你的礼物，生日的礼物。爸爸，你看，这个酒都真水，你紧甲挂起来。真水真水，我着真介意。有甜的感觉，难道这是？